齊預備3、2、1 ，Mirror Mirror Mirror Mirror。我哋等到呢一度，佢哋頭先表演完一場嘅醒鼻球嘅挑戰賽之後嚟緊，佢亦都係有一個演出俾我哋咁多位嘅 Mirror 睇嘅，所以我哋再次為 Mirror 歡呼！變化佔有了不安的變卦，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不像話，陶醉地猜測將會有誰稱霸生存遊戲，應該怎招架？無法預計往後會有幾時間或會抹掉有過的光輝剩下，唯有希望彼此會逃過聚光燈分化。難忘舊日你我合力拼湊成軍的一幅畫，約定最終不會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群，沿途是你來為我借火。樹蔭在提醒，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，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低一打掌印。避免暗地會有小爭吵欺罵，還記着你半夜對我掏出心內話，才會拒絕率真的微笑作展公式化。難忘舊日你我在鬧市裏燃燒得多瀟灑，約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群，沿途是你來為我借火當樹蔭，在提醒掌聲背後的初心未泯，洪流暴烈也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一打掌印，接力賽要共你衛冕冠軍，盡全力台上留下雙雙腳印，再觸發地震，難捱亦要捉緊，約定最終不管走得多遠，未會鬆開手離群，誰係浪浪，誰料你率先跟我分，再提醒掌聲屏障偶爾會失神，從頭亦願意再幕布與你泥沼之中打滾，故事最終幾多分岔，跟意外也跟一手前行，誰人分你如分我好比一包藥引，別容忍握緊信念將只要四方人，洪流暴烈更要在頂峰把守，留低一打掌印，憑打不死口吻，螢火不會降溫，難澆熄的掌